好久没见到你了不？我记得上次下雨，我给了你好多。前几天有啊，我每天都在啊。有，可能我下雨我也天天在，就月底那几天不在。有一个不是我回家了几天，他来偷我的地方摆，他来偷我的地方摆，10块一份，一份22粒。好，我知道。好，稍等啊。好，谢谢。你要一份是吗？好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好，稍等啊。啊，对，好，谢谢。哪一排呢？对啊，红色的。好。又快都卖完了吧？还有一锅啊？还有一锅。那底薪一天卖几锅？2锅，那2份是吧？哦，好。成网红啦。还行。还要开直播了啊？没有，没什么人看的，在这里。没有啊，反正很出名了，刷到了才喜欢买。自己刷的，自己拍就完了。就说你成网红了，好多要点赞。人家钱在这里，你自己拿一下。好，谢谢你啊。好。钱在这个箱子里，对，这个袋子里面拿一下，我都没空的。这多少钱啊？10块一份，一份22粒。8钱。来，给你个糖啊，就剩1颗了。好，谢谢啊。少6块8。直接这拿，不用。哎呀，给个袋子也好。哪里6块8啊？可以，拿7块，7块就好了。又卖完了，收工，都还没到7点，今天2锅卖完了啊。